大家好，欢迎来到 AI 说书教学频道，我又来画虎烂喽！我是志明，我是春娇，今天要来分享 Claude AI 技术教学，欢迎订阅。春娇啊，你还在人力银行投履历，难道不手软吗？今天教你直接当老板。哎呦，志明，我现在连个工作都没找到，你是要我去当诈骗集团首脑吗？ Claude 现在不仅是 AI， 它已经进化成能帮你打工的云端团队了。夭寿，你是在卡我为后烂吗？我连自己都养不活了，还养团队？过去是你打开软体苦命打字，现在是你发号施令，让 Claude 自己动手。真的假的啦？那我不就变成出张嘴的惯老板了？听起来超爽的。你只要告诉他想达成的面试成果， AI 就会自主完成所有繁琐任务。哇塞，这简直是求职界的黑科技。对啊 ，AI 帮你搞定一切，轻松拿到录取通知。第一个改变是获取知识的时间与金钱成本已经趋近于零了。没错，以前为了考张证照还要花大钱补习，现在钱包终于可以止血了。你不需要通勤上课， AI 能帮你产出完全客制化的外商面试英文计划。太神啦！只要一只手机，随时随地都能跟 AI 练英文，根本免费家教。第二个改变 ，Claude 可以突破人类需要睡觉的物理限制。啥鬼？难道他会半夜趁我睡觉的时候偷偷帮我投履历吗？正确，当你在床上打呼时 ，Claude 的 Cowork 功能正在替你写市场分析。洗金 A 吗？这样我去面试，拿着这份企划，面试官一定以为我是钢铁人。所以你的生产力不该被你的体力或劳基法上限给约束。赞啦！就算我是刚毕业的菜鸟，有了这招也能一人抵一整家公司。在这个 AI 时代，新鲜人的执行力已经不值钱了，你必须升级判断力。懂了，这年头会拼命加班的只是社畜，懂得叫 AI 干活的才是商业思维。很多新鲜人把 Claude 当 Google 搜寻用，这简直是拿100万跑车去送外卖。靠北，我不就是那个外卖仔吗？原来我一直把他当 Google 大神在拜啦。面试前遇到不懂的问题，传统做法是自己查资料，极度消耗你的脑力。真的，我为了准备求职的面试，我查资料查到黑眼圈都变成熊猫了。但在 AI 时代，第一步是打开 Claude Chat， 把它当成你的专属求职军师。懂了，直接把这个 AI 抓来当我的军师，不用付薪水，还不会抱怨。比如说你想应征外商业务，它能为你量身打造零成本的英文特训班。夭寿赞哦，这样连补习费都省下来，可以直接拿去吃乌马烧肉庆祝啦。透过手机，就算你在等公车，也能随时跟 AI 进行高强度英文口说练习。这样就算我在排队买鸡排，也能顺便跟 AI 唠英文，效率太狂了。等你与智囊团脑力激荡完，找出面试官的痛点后，计划就成型了。也就是说，我只要负责出一张嘴， AI 就帮我把老板心里想的秘密全挖出来。接下来才是杀招，打开 Cowork 界面，让 AI 同步为你执行多个面试专案。虾米，它居然可以同时帮我写自我介绍，又顺便生出市场分析，太强大了。没错，让 AI 帮你写企划的同时，你大可安心去睡觉，直接突破生物极限。送啦，我负责在梦里数钱， AI 负责帮我把面试的 PPT 搞定，这才是人生啊。你只需在关键决策点介入，确认 AI 的产出是否符合你想传达的实战观点。原来如此，我就是那个盖章批准的董事长，这面试官看到这份报告绝对吓呆。为确保资讯安全与精准度，记得下载 Claude 的电脑版，并开放指定资料夹权限。没问题，把我的履历包设定成它的管区，让 AI 帮我把含金量直接拉到最满。第一步，在 Chat 里赋予 AI 台中7期房仲高管的身份，让他站在考官视角。这招太阴险了吧，等于直接请敌方主将来当我的内鬼，这波操作稳赚不赔啊。接着把你想应征的公司丢给他，逼他吐出这家公司目前最大的业务痛点。原来如此，面试不是去背自传，而是去帮大老板解决他半夜睡不着的烦恼。根据痛点，我们要求 AI 给出3个连老鸟都想不到的获利提案切入角度。赞啦！拿着这3个大绝招去面试，主管一定以为我在这个行业混了几十年咯。脑力激荡完，进入 Cowork 页面，把包含建案资料的本地资料夹指定给他。这就是传说中把我的机密文件库直接变成 AI 专属精神时光屋，对吧？给予权限后按下执行， AI 就会自动开始拆解资料，进行多维度市场研究。看着那个进度条自己跑，真的有一种当大老板翘脚喝咖啡的爽感呢。最神的是 Cowork 运作的同时，你可以回到 Chat 继续让他帮你写英文自传。双管齐下，难怪你说一个新鲜人可以当一支军队来用，这产值实在太可怕。我们不需要动手，只要偶尔去右边的进度栏看他完成了几个研究任务就好了。这根本就是监工视角嘛，看着 AI 奴隶疯狂加班，我眼泪都快笑出来了。短短几分钟，一份架构完整、排版合乎逻辑的行销企划就诞生了。老天啊，这厚度跟专业度，我手打1个月都写不出来，他喝杯水的时间就搞定。拿着这份 AI 自动化产出的实战级文件，
其他应征者根本连车尾灯都看不到。对手还在用小画家做履历，我已经带着 AI 兵团开保时捷直接碾过去了。这就是核心价值。面试不再是比谁能吃苦，而是比谁懂得调度 AI 的算力。没错，苦干实干，劳力付出会很辛苦，懂得发号施令管理 AI 才能赚大钱。企划书出炉后，下一步是打开 Claude Code 界面，准备将心血转化为最终简报。太刺激啦，就像是把买来的地皮直接交给 AI 建筑团队盖成顶级豪宅一样。记住，不要让 AI 产出普通的 PowerPoint， 那样只会让你跟其他菜鸟一样平庸。对啊，拿那种公版 PPT 去面试，老板看了只会想拿去包大肠包小肠。关键指令是要求 Claude 使用 HTML 格式为你产出互动式的网页简报。哇塞，我一个文组菜鸟居然能端出工程师等级的网页简报，这招真的会吓死人。HTML 网页简报的互动性极强，点击任何区块都有动画，视觉效果完全碾压传统档案。赞啦！面试官点一下就弹出数据，他绝对以为我是花10万请人做的。就算你一行程式码都看不懂也没关系，你的工作是下指令让 AI 去修改。没错，老板需要会写程式吗？不用，只要会大声喊那个谁帮我改一下就好啦。透过这种模式，你已经成功将自己从苦命执行者升级为发号施令的指挥官。听起来超威风，面试的时候直接展现我的将军气场，保证起薪直接多加2万块。在跑程式码的过程中 ，Claude 会要求读取权限，你只要负责点击允许就好。这就像是警卫来通报，我这个大老板只要挥挥手说放行 ，AI 就乖乖进去干活啦。来对比一下 ，AI 产出的普通 PPT 中规中矩，但 HTML 网页版却像个精致的互动 App。俗话说，没有比较没有伤害，传统 PPT 简直像上个世纪的化石。当你向主管展示时，点击客户现况，画面会以流畅的动画跳转，专业度满分。这流畅度就像是开保时捷划过秋红谷一样顺。面试官的眼睛绝对粘在荧幕上。善用 HTML 做简报，是你在 AI 时代求职战场上成本最低却最强大的外挂。各位新鲜人听好啦，这套印钞系统学起来，从此告别免洗筷命运，直升核心高管。我们刚刚展示的这套工作模式，本质上已经彻底颠覆了传统企业的组织架构。对啊，以前是主管天天盯着我们做事，现在变成我们盯着 AI 大军帮公司做事。过去的管理者负责分配工作给人类员工，现在的新鲜人自己就是 AI 的管理者。没错，以后去面试，专长栏直接填虚拟员工管理大师，听起来就超派。这意味着未来企业真正要管理的不再是庞大的人力，而是高效的 AI 算力。难怪现在大公司都在缩编，一部电脑加上这套系统，就能取代一整层办公室。每当 AI 技术发生重大突破，我们首要任务是看透它运作的底层逻辑。就跟卖豪宅一样，你不懂地主和建商的底层逻辑，怎么可能赚到大钱啦？了解逻辑后，你必须强迫自己进化工作思维，从劳力产出变成决策大脑。白话文就是，不要再当无脑的搬砖工人，要当那个画设计图的总工程师啦。思维转变了，接着就要彻底改变行为模式，把繁琐的执行全部外包给 Claude。懂了，以后遇到麻烦事，第一反应不是卷起袖子干，而是打开电脑叫 AI 干。只要你能做到这几点，就能在每一次 AI 突破时，狠狠抓住时代的爆发红利。这就是所谓的站在风口上，猪都能飞呀。我们就是要当那只会操控 AI 的金猪。影片看100遍，不如自己动手做一遍。强烈建议你现在就去下载 Claude 电脑版。拜托各位新鲜人，不要看完影片就去打传说对决，赶快去把这套印钞系统装起来啦！用我教你的方式，把你放在指挥官的位置，去体验一次自动化产出的无脑威力。体验过那种翘脚喝咖啡，案子自己完成的爽感，你绝对回不去以前的苦日子。实作过程中，如果遇到任何卡关问题，不要自己在那边通灵，直接在下方留言区发问。对啦，记得按赞订阅我们，下次继续教你用 AI 狂赚职场的第一桶金。现在我们实战拆解脑力激荡的3步骤。第一步是喂给 AI 目标公司的背景资料。没错，像是要去面试豪宅房仲，我就把各大建商的底细全丢给他，让他当我的私家侦探。第二步，赋予 Claude 一个极度刁钻的面试官人设。懂啦，直接叫 AI 装成那种整天结屎面的机车主管，先被他电过，去真正面试就百毒不侵了。第三步，要求 AI 针对公司最痛的痛点，提出3个能帮公司赚钱的破局策略。赞啦，直接带着能帮老板赚大钱的点子去面试，他不录取我，我都怀疑他是不是头壳撞到。此时你会看到 Claude 在画面上详细列出思考逻辑，你只需要等待它的高质量产出。这种感觉就像点了一杯真奶，站在旁边等店员舀好端给我一样，简直不要太爽。但记住，不要盲目全盘接受。身为指挥官，你要根据他的出版答案继续深挖问题。原来如此，老板就是要会挑毛病嘛。这个点子不够毒，我叫他重想一个更猛的。你可以反问 AI， 这个痛点为什么最痛？在这个市场里有什么致命影响？就像抓到买方其实很在意风水一样，把这根刺挑出来，成交率直接飙升200%。
当你把切入点磨到极致，你的面试提案就拥有了别人无法复制的核心灵魂。拿着这份独家秘方去面试，其他还在背我的家庭真可爱的菜鸟根本是炮灰。这段在 chat 里面的脑力激荡，其实就是在高强度锻炼你自己的商业判断力。练久了，我也不知不觉变成有商业思维了。这 AI 根本是免费的企业家教练啊！当大纲与切入点都确认无误后，我们就正式完成了企划的灵魂设计阶段。超赞，骨架都搭好了，接下来就是要让 AI 大军帮我们把血肉填上去，准备上战场啦！没错，下一秒我们就要把这个完美的大纲无缝转移到 Cowork 界面去自动化执行。各位新鲜人抓紧啦，我们要从聊天室跨入印抛机的生产线了，这车速很快哦。打开 Cowork 界面，这就像是走进你的专属战情室，准备发射全自动的面试飞弹。哇塞，感觉自己好像是专案经理一样，手下有一堆 AI 兵团准备出草啦。第一步，选取刚才大纲所在的本地资料夹，授权 AI 进入你的专属弹药库。没问题，大门敞开，把我的秘密武器库直接交给他去疯狂组装拼凑。按下 Let's Go，Cowork 就会开始顺着大纲帮你写出几十页的完整企划。看到它开始转动，我这双手都舍不得放回键盘上了，直接先去订一杯真奶来庆祝。这时候不要傻傻盯着荧幕看 ，Claude 最强大的是多线程同步运作能力。虾米喜多线程？难道它会引分身之术，一边帮我打怪，一边帮我捡宝吗？没错，你可以另开一个 Chat 视窗，开始跟他进行模拟面试的英文口说对练。喜金 A 吗？他在那边苦命写企划，我还能抓他的分身来练外商防重英文，太血汗了吧！每个工作任务彼此独立且同时运行，这就是把新鲜人的时间价值极致最大化。懂了，这就是传说中的时间管理大师，连睡觉的时间都能拿来赚双倍产能。以往你写企划要1周，现在 AI 1小时帮你写完，你还顺便把口试给练好了。难怪人家说选择比努力重要。我开法拉利，别人还在图书馆骑脚踏车抄笔记。过程中，你可以随时切回 Cowork 的进度条，像个总监工一样查看他的研究进展。看着绿色的进度条一直跑，这感觉比看着捷运盖好还要疗愈啊！他会把每个执行的步骤划线打勾，所有的运算逻辑与文献分析对你完全透明。哇，连偷懒的机会都没有，这个打工仔也太尽责了，必须给个5星好评。喝口茶的功夫，一份连自行排版都完美无瑕的实战级企划书就热腾腾出炉了。老天呀，这份报告厚到可以拿来打蟑螂了，面试官看到绝对直接叫我明天来上班。文件搞定后，我们进入下一个神器扣界面，准备将文字化为视觉武器。武器库再升级，这就像是买好了黄金地段，现在要请设计师来画 3D 图了，对吧？在这里下达关键指令，要求 AI 将企划产出为 HTML 格式的互动网页简报。等等，我连 C 加趴跟 HTML 哪个是哪个都分不清，它真的会帮我写出一个网页？没错，之所以不用传统的 PowerPoint， 是因为 HTML 的动态互动性更具震撼力。赞啦！拿普通的 PPT 简报去面试，就跟带超商便当去乌马烧肉吃一样，有够没诚意。在 AI 撰写程式码的过程中，它会跳出权限确认，你只需像个老板一样点击核准。这感觉就像秘书拿100万合约来给我盖章，我连看都不看，直接盖准啦，霸气！你完全不需要具备任何程式码基础，因为你的身份是指挥官，不是工程师。太爽了！我终于体验到那些科技业大老板只出一张嘴就能赚进大把钞票的快感。就算简报哪边需要微调，你也只要用大白话下指令，让 AI 自己去改程式码。遇到奥克老板挑剔，我就转头叫 AI 改，反正不用付加班费，改100次也没差。只要短短几分钟，一份专属你、拥有酷炫互动效果的面试简报就正式诞生了。老天爷，这网页看起来就像花几十万外包做出来的，面试官一定以为我是资深骇客。我们来残酷对比一下，左边是死板的 PPT， 右边则是滑顺流畅的网页界面。这差距就像是纸扎的房子对上实体豪宅嘛，视觉直接碾压，毫无悬念。当你在面试时点击区块，画面会自动滑动切换，专业度瞬间拉满。主管问客户现况，我点一下就弹出超炫折线图，保证让他惊讶到下巴掉下来。你想想，用 HTML 格式不仅制作成本是0，还能瞬间让你展现出资深科技专案经理的气场。太划算了，不用花半毛钱就能让自己镀上一层纯金，这投资报酬率比买预售屋还高。回顾一下 Claude 的本质其实已经在默默改变现代企业的基础架构与人力配置。没错，以前公司要养一堆人天天加班，现在只要一部电脑就够赚翻了。未来的职场，新鲜人不再是底层的执行者，而是指挥 AI 替公司赚钱的管理者。听到没，各位求职者，学会这招，你就是带着印钞团队去面试的老板。停止用劳力思维去拼搏，改用算力思维去调度资源，这才是这个时代真正的财富密码。说得太神了，与其自己流汗流到虚脱，不如让 AI 的伺服器去发腾，这才是真理啦。想掌握更多实用的 AI 自动化工作流与职场获利思维，
别忘了订阅我们的频道并开启小铃铛。赶快按赞订阅起来啦！我们下次见，拜拜。